天热了，阿拉来烧只糟溜豆瓣鱼片。现在是吃蚕豆豆瓣的季节，剥眼豆瓣吃吃。剥了搿眼豆瓣，搿眼豆瓣都还可以吃三四顿。糟溜鱼片食材，鱼片是免浆免洗丁丁黑鱼片，常备家里吃起来很方便。糟溜用的是邵万生家的一级糟溜，糟溜配料很干净，没有防腐剂的。先准备4条根糟溜，锅里水放多一点，把水烧开，然后关火，把鱼片放下去烫，烫到鱼片卷起来，差不多这样就好了。另起锅把水烧开，放1勺盐，把黑木耳胡萝卜放下去焯水3分钟，食材备齐了。热锅冷油，把葱蒜末倒下去煸香，把豆瓣倒下去翻炒，炒到豆瓣有些焦黄，把胡萝卜黑木耳倒下去翻炒，略微加点盐，把糟溜倒下去，倒入清水，水加到和豆瓣平，盖锅盖再烧4-5分钟，再加2条根糟溜，加些白糖，翻炒炒匀，把鱼片倒下去快速翻炒炒匀，最后勾薄芡，一边勾芡一边翻炒，慢慢勾下去，出锅了。搿道是上海味道的糟香时令菜哦，糟香浓郁，豆瓣鲜香，鱼片滑嫩，真的勿要太好吃哦。搿只菜哦，香气好吃，糟香浓浓，豆瓣糯糯，外加做起来老便当的，实在够口。